咱的总统赖清德在去接见台南市的27大医师团体，也阁有律师工会的重要干部。赖清德是讲到，伊家己是医界出身，嘛捌伫台南做过市长甲立委，今仔日会当甲台南的老朋友见面，实在真欢喜。第一呢，就是爱确保国家的生存发展啊，这是我担任总统第一件上重要的使命。换一句话讲呢，就是讲咱坚持咱民主自由宪政的体制永远无要改变。第二呢，坚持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。第三，咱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啊。第四，咱坚持中华民国台湾的前途，只有2300万人会当决定。大家有赞成无？赖清德致辞的时阵，搁再强调伊做总统的4大使命。伊嘛讲到有主权才有国家，袂当因为任何代志来牺牲掉国家大权。嘛讲国家的经济规划，伊是打算要削弱全世界，希望大家会当做伙团结打拼，通好备战，靠实力来达到和平。